见识见识我的精彩演出。百步穿杨，小菜一碟。千里之外，杀人于无形。想要谁的头颅？我去为你取来。看人如切菜，请叫我厨神。哪里有宝贝，哪里就有我。一发装填完毕，准备狩猎。雷光电闪，听我召唤。雷神领域，谁敢侵犯？我会对你永远忠诚。神圣之锤将助你获得胜利。复仇是一道冷却的佳肴。生命是多么的美丽。刀光如月，喜欢吗？我从不叫人失望。你这样的，我能打十个。小子，放学别走。兼具力量与速度，我太完美了。那个谁，你有我快吗？你见过一个穿着白衣的亡灵吗？黑暗中有你想象不到的力量。
战场在呼唤我。为自由而战。不听话的家伙要受罚哦！在恶魔之弩下颤抖吧！神圣枪盾，锐不可挡！我的独角兽可不是吃素的。俺老孙在此，嘿嘿，看我七十二变！打架时长矛跟斧头更配哦。别看我年轻，我可是酋长。以月之名为君而战，这无休止的征战何时终结？我会达成你的所有目标，请给我明确的指示。一身征袍血染，当阳谁与争锋？金钗太重，肚兜太小。表演结束，此处应有掌声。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不是破坏，是艺术。这不是叛逆，是青春。在下会为您争得天下。卧龙等待着你的召唤。审判他们，惩罚他们。
我不会手下留情。双枪叠血，方显英雄本色。子弹的轨迹是一道美丽的弧线。我会给你惊喜的。我的龙需要吃肉了。我的剑将为你而舞。想看剑花绽放吗？明神的字典里没有输字。要我臣服？痴人说梦。